我也告诉大家，就从我在直播前啊，跟所有的数字货币圈里边人了解，大家说还看好比特币。但是比特币不会再被作为锚定币，是吧？反而这次比特币会让比特币一定会走下去，会走在死之前多活一段时间。如果说比特币我预测2025年死的话，它现在可能会再多活个1-2年，现在又回到3万了，是吧？那么说明了什么呢？大家记住，为啥这些人币安不涨，泰达不涨，甚至以太币都不涨，人家比特币又回来了？为什么？比特币的背后最大的功能是什么？是国家背后的最后的洗钱的工具。它是作为洗钱功能的价值，不是数字货币的功能。是谁呀？伊朗、中共、华尔街几个大佬，还有俄罗斯，包括世界几个大的几个像安哥拉这种国家石油啊巨贪的国家，包括中东的几个小国家啊。什么时候比特币会没呢？就有一种钱，有一种币，完全能让这些人的钱真正的安全，真正的达到新的加密的代币。所以说在这种情况下啊，什么时候有一个代替比特币呢？一定不是泰达币，100%不是，因为在他这个还想强的时候，共产党就死了，就他亲爹都死了啊，他家族都被灭，他活不下去了。那更不可能是赵长鹏的，100%不是，永远不会是，也不会是以太币，因为它是美国的公司，不可能，没有一个美国的数字货币可以代表未来。为啥知道吗？全世界躲的就是美元长臂管辖权。数字货币的诞生，严格讲是灭法币，严格讲就是灭或者挑战美元。极少人会用你美国管辖权的数字货币的，所以它不会代替比特币的。比特币的最重要的原因就是反你美国美元系统的，反美国货币的，所以一定非美元区。非美元区，你告诉我什么币？赵长安是个交易所，它不可能；泰达是共产党，不可能。不，这是真的就只有洗币了，哈哈，还有未来的好冥币了，没有第二家。它是天然生成，它就是公主，全人类的公主。